大家好，欢迎收看本期每日财经快讯。GoMarkets 一站式全中文服务为您的交易助上一臂之力。今天是7月9号，星期二，我是 Jacky。昨天呢是亚洲股市啊大幅下跌，澳洲股市呢下跌1%，目前报价是6617点。中国股市呢下跌2.8%，报价是2933点，已经跌破了3000点大关。昨天晚上呢是欧洲股市和美国股市相继有所反弹。美国股市收盘呢是下跌0.43%，目前报价是26800点。澳元对美金呢是跌破了0.70，目前是0.6975的报价。黄金呢也跌破了1400美金，目前是1397美金。比特币呢昨天涨势不错，上涨幅度超过11%，目前报价是12550美金。我们今天的话题呢还是两个部分，一个部分呢是关于中东的，因为现在呢中东伊朗问题呢比较紧张伊朗已经是突破了这个之前的核协议规定的铀浓缩的这个上限，已经是向核武器的研发又迈出了一步。那么在此之前呢美国的无人机在伊朗附近呢也是被打下来了。最近几个星期呢，美国和俄罗斯也是在伊朗问题上始终无法达成一致。俄罗斯呢目前是帮助伊朗叙利亚，在叙利亚的内部政治问题上，包括是反对派武装分子他们是三个国家伊朗、叙利亚、俄罗斯三个国家联手对反动派反政府武装进行了打压，目前呢是节节胜利。所以说呢在国际地位上来讲，目前呢伊朗是有一定的盟友基础的。因此呢美国目前特朗普政府白宫政府呢不太希望对伊朗继续动武。所以说呢大家也看到了，近期呢是黄金的价格是先上后下。先上的原因呢就是因为之前伊朗是频繁的挑战美国的这个底线，但是呢后来又下来了，是因为最近几天大家发现美国特朗普政府对伊朗的问题呢顶多就是口头干预然后呢通过盟友施压，但是呢真正的要派遣军舰让战事进一步升级的目前的可能性还是比较低的。另外呢我们就要看一下这个问题对原油的价格到底有怎样的影响。我们知道原油呢始终是分两种，一种呢是美国生产的这个 WTI， 或者说是另一个呢就叫做中东中东地区生产的原油。那么中东地区呢目前我们知道原油呢如果是生产出来要通过陆地运输或者是海峡运输，那么走海运的话就要通过这个伊朗所控制的这个海峡领域。所以说呢一旦战事升级的话，那么我相信对于中东地区的石油价格呢会起到一个负面的作用，油价呢有可能继续上升。所以说呢目前原油价格的振幅也比较大，在上下20%到30%的领域里面震荡，大家如果想要做交易的话，可以呢在这样的范围里面适当的去做一个高抛低吸。另外呢昨天呢或者是前几天英国政府爆出来了，英国驻美大使呢宣称美国特朗普政府非常的无能。那么这样的一个言论爆出来之后呢，严重的影响了美英的关系。我们知道英国呢在长期以来跟美国都是非常不错的一个盟友关系，但是呢英国大使毕竟也是这个代表了英国的一定的这个政治背景，所以说呢特朗普目前白宫方面对此表示了不满。那么英国呢也是频频出来解释这样的一个情况，说什么呢说这个英国人说话一向比较直接，那么但是背后说人坏话毕竟是不好的嘛，何况是被当事人知道了。所以说呢目前呢美英的关系代表了美国政府在国际地位上的一个负面影响。我们看到了跟美国长期以来都是盟友关系的这些国家呢，目前对美国政府的一些政策，包括贸易上的政策，都采取了一个抵触或者是批评负面的一个影响。所以说呢未来长期一段时间里面可能美国的社会地位或者是国际地位会逐渐的下降。还有一个侧面可以反映出来，那么就是美国政府目前是在全世界退群之前呢是参加了各种的气候协议等，那么现在呢都是慢慢撤出来特朗普作为一个商人来讲的话，他不希望美国政府花太多的时间和金钱在这些华而不实的贸易协定或者是这个政策上面，或者是气候协议上面。所以说呢美国目前对全球的影响力慢慢的正在下降，但是相反呢中国的影响力是在逐步上升的。伊朗呢目前已经是能够支持人民币结算的原油交易了，包括俄罗斯空运了1000亿卢布到这个中国的哈尔滨银行。所以说呢中国目前的人民币国际化走得非常顺利，去年呢2018年到2019年中国人民币国际化呢是增加了6%的全球的世界的一个份额，但是其他国家的货币呢世界
这个份额增加的比例不到1%，所以说呢，全球只有中国走出去的这个步伐还是比较顺利的。所以说呢，我们相信在未来呢，随着中美两国的力量慢慢的博弈，那么各国政治经济的差异化继续扩大，那么我们相信在未来的世界格局会产生进一步的变化。那么在本周三呢，大家要尽量关注一下美联储的这个听证会。那么大家预计美联储七月降息25个基点至2%到2.25%的概率呢是94%，所以说呢，目前啊全球对股市还是比较看好的。如果降息之后，大家要注意自己的一个资产分配。那么对于美国澳洲这些国家的股市来讲，都是一个不错的利好，所以说呢，大家可以赶紧上车，抓住这个股票市场的最后一阵东风。好了，以上就是我们今天的全部内容，谢谢大家。